鹿晗一头桃心发型，着一身优雅西服，出席巴沙明星慈善夜。因拍戏许久未在公开场合露面的鹿晗，十年多了十分，帅气未减一毫。鹿晗三登时尚巴沙，三会巴沙明星慈善夜，无论身至与否，公益之心从未缺席。2015年，鹿晗与巴沙慈善夜初次交手，带着热爱的足球助力慈善。2016年，因拍戏缺席现场，仍捐赠救护车赴慈善之行。鹿晗在自己发起的运动季、愿望季、生日季中，得以爱浇筑公益之心，以自身号召力践行公益之行。他曾参与慈善足球赛，支持百人元青、百人元贵、行走的力量、关注自闭症儿童等公益活动，为乡村孩子捐校车、认捐巴沙救护车、发起快乐足球、运动捐步等公益项目。他曾对粉丝说，你们做的公益真的帮助到很多人，这样让我也感觉到我真的确实挺有用的，可以带动大家一起去做公益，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。巴沙明星慈善夜，我们与鹿同行，做个有用的人。